一条无锡，不错啊。Hello， 老表，今天又出来钓鱼了吧？这几天连续攻击4天，大鱼小鱼都不好搞啊！现在没有办法，这几天没有下雨，都上不了鱼。正好今天下了一场雨啊，下雨也要冒着雨来准备钓鱼啊。今天又到深山小河沟来夜钓啊，给你们看呢。来，这里的环境怎么样？深山里面的不，山旮旯里面呢，等一下就在这里下竿啊。虽然这几天攻击了，但是我也打了2个1米哦啊。现在下雨，不知道这个1米哦有没有效果，是吧？钓完今天晚上，明天就去钓那个1米哦。现在就直接下竿嘛。下竿之前啊，先用这个电网红虫蚯蚓颗粒直接打哦啊。今天就不问泥巴跟蚯蚓了，就直接盖着，直接打。这里正好是个围湾啊，但是打边边就好了，不用打中间了，就钓边边，打几把就够了啊。最近经常拍视频，手机内存不够用，就在车上入手了打个用仪。算算账的2手手机还挺划算的，我是苹果15 Pro Max 只要6000多，比新机便宜了2000多，而且我帮你们研究过了，算算官方验的手机都经过多轮质检，跟新机一样是11年质保，上面的电手表也只要1000多，真心推荐买靠谱的2手就上寸寸。这几天攻击可能没有加这个灵魂酒药，今天要加点灵魂酒药啊。来了，水流有点急了，都干不出来。条东围大颗2條。到底來沒來啊？來了。第2條了。水流有點急啊，差點幹不出來黑漂呢。2條了不？喂，来了！哎呀，连杆哦，连杆，不错不错。几条无锡，不错啊，2杆3条了。一下子连上了3条赌挡角啊！如果一直能上到天呢，我就笑了，对吧？今天这个位置落沙太高了，搞得有时候黑标了都没发现，搞得这个鱼线绷得很紧的，把杆头压弯了我才发现的。哎，好像有鱼了。哎呦，这个鱼线绷得太紧了，来搞了都不知道。又是一枚赌挡角，又是一尾赌挡角。4条。
来了，黄辣丁。第5条了。丢哪海的？一到点了就不见有狗，奇了怪了！现在今天这个水这么浑，应该很好钓才对啊。这几天一条都不得啊，今天起码还得了5条鱼。这4天你想一下，连续4天一条都不得，不见有狗就收竿了。这几条刚好收宵夜，给你们看，那以后就收了。今天晚上就得这几条而已了。